风筝呢，很有创意耶。稻田用那个风筝呢，大鸟的造型的风筝呢，好聪明啊，很有创意啊。很有创意啊！稻田用那个鸟的风筝啊，这样吹。好有创意啊！用风筝，那鸟的风筝啊，好有创意啊！鸟的风筝这样随风飘好大呢，老鹰的风筝，很有创意啊！鸟的风筝。很有创意啊！鸟的风筝啊，好聪明啊！火车刚好有看到火车，真好，看到莲花田，在后壁高中的附近。在后壁高中的附近，哇，莲花开得好漂亮啊！哇，好漂亮的莲花田道田，会在后壁高中附近。有神像请来要开工典礼，有擂鼓麒麟，